表妹踏足娱乐圈，迪丽热巴豪言有困难找我，却一自顾不暇无戏拍。近日，迪丽热巴的表妹因参加国民校花大赛，引起了网友热议。据了解，热巴的表妹苏比就读于浙江传媒学院，目前在北京当练习生，艺名为苏尚美。网友纷纷在底下评论苏比长相不如热巴，她拍与自拍简直是两个人，还称她是在蹭迪丽热巴的热度。其实，在记者采访中，苏比曾说到，在决定走上演艺道路之后，被表姐迪丽热巴关心叮嘱过一个人在外不要怕，有什么困难和姐姐说。但其实演艺这条道路不是那么好走的，连说要给表妹帮忙的迪丽热巴，现如今都有点自顾不暇。近日，迪丽热巴在某综艺节目中表示，自己已经有七八个月无戏可拍。她透露最近没有什么好的剧本可拍，自己的选择很少，